保温板数控切割机的工作原理基于先进的激光或刀具切割技术。激光切割具有切割速度快、精度高、切口光滑等优点，能够在不损伤保温板材质的前提下，实现高质量的切割效果。刀具切割则适用于一些对切割精度要求相对较低的场合，具有成本低、维护简单等优势。用户可以根据实际需求选择合适的切割方式，以达到最佳的切割效果。